德国大众汽车集团深陷危机，利润断崖式下降。德国数家工厂面临史上首次关门，可能高达10万名大众工人失业，全员降薪等等。最近关于大众汽车就没有好消息。可是，在当下紧要关头，大众汽车集团的金属行业工会竟然号召工人起来罢工。据工会称，12月2日，多达10万名大众工人进行了警告性罢工，导致全德国几乎所有大众工厂的生产陷入停顿。那么，为何会发生罢工呢？原来是因为大众汽车与工会的薪资谈判陷入僵局，资方要求降薪，工会要求加薪，而且不能关厂以及保证不裁员。资方的理由很简单，就是前面提到一系列问题。工会的理由也很简单，高通胀吞噬了过去的涨薪，工人生活水平下降，所以必须加薪等等。面对困难，劳资双方本应携手同行，共度难关。但西方社会劳资双方是天然的敌人，工会的存在就是为了制衡资方过度追求利润而忽视劳工权益。这本是好的初衷，但工会为了自己的私利，常常违背市场经济原则，得寸进尺。据称，大众集团员工的薪资高于同行业的其他中小企业，所以明智的话，应该同意降薪，或者至少暂时停止加薪。但大众的工会现在可没有这么做。我个人认为，这只给资方多出了一个关停更多德国工厂的理由，最后受损的是广大大众员工。大众资方可以说，你们工会不是想罢工吗？不想工作吗？现在我就关门了，你们天天在家待着吧。我猜雇主肯定掌握着参与罢工人员的黑名单，被裁员的首先是黑名单上的人。我们局外人是这么认为，但人家大众工会可不这么认为。12月2日的警告性罢工只是劳资斗争的前戏，对大众公司来说是两败俱伤的游戏。其实在德国，劳资双方就像一对同床异梦的夫妻，只可同甘不能共苦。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德国《世界报》对此事的报道。开始警告性罢工，大众汽车员工几乎让所有工厂的生产都陷入停顿。今天，德国大众汽车公司几乎所有工厂的生产线都处于停滞状态。金属行业工会 IG Metall 威胁说，如果不采取任何行为，大众汽车公司将面临有史以来最严重的冲突。只有一家工厂在继续生产。汽车制造商大众汽车的警告性罢工已经开始。上午9点30分，东德茨威考工厂的第一批员工停止工作，出发参加计划中的集会。10点钟，包括西德沃夫斯堡总厂在内的其他地方也陆续开始罢工。工会计划今天举行全国范围的警告性罢工，使大众汽车10家德国工厂中的9家暂时停产。负责柏林、勃兰登堡和萨克森地区的工会领导舒尔茨说，大众汽车不准备在谈判桌上找到解决劳资纠纷的可行方案，因此警告性罢工必须加大对管理层的压力。罢工持续2个小时左右，然后在每个班次中重复进行。在沃斯堡，计划于上午直接在会议室塔楼举行集会，工会主席卡瓦罗和下萨克森州地区工会领导将在那里发表讲话。除茨威考和沃夫斯基外，德国其他7家工厂也受到了影响。大众汽车要求员工减薪10%，工厂关闭和强制裁员也在计划之中。双方将于12月9日举行下一轮劳资谈判。金属行业工会宣布，所有受影响工厂的生产都将暂时停止。大部分地区的罢工将与沃尔夫斯堡的罢工同时开始，时间为上午10点。到周末，这家欧洲最大的汽车制造商的和平义务就会到期，在此期间不允许采取斗争。工会负责人说，现在警告性罢工将接踵而至。大众公司不能置之不理，如果有必要，这将是大众有史以来最激烈的冲突之一。一位大众工会的地区领导人说，大众汽车不准备在谈判桌上找到解决劳资纠纷的可行方案，因此必须通过警告性罢工增加对管理层的压力。少生产1000多辆车。
据工会消息来源称，2小时的警告性罢工可能会导致1000多辆汽车无法生产。据大众汽车公司称，该公司已经采取预防措施，将临时停工的影响降至最低。该公司表示，已采取具体措施确保紧急供应。位于奥斯纳布吕克的大众工厂今天没有警告性罢工。这家大众汽车公司的工厂正在为自己的未来担忧。它是德国唯一一家不在目前正在谈判的内部工资协议范围内的大众汽车公司工厂。在金属和电器行业的劳资纠纷中，已经发出了警告性罢工。据金属行业工会称，上次在德国西部所有主要工厂发生大范围警告性罢工是在2018年。当时，德国西部6家大众汽车工厂的5万名员工参加了罢工，而东德的3家大众汽车工厂则在2021年至2027年期间才同意逐步与公司星级统一。好，朋友们，现在我们来看看网友们对大众汽车工人罢工的看法。第一条评论：太荒谬了！这些工会对当下大众的悲惨状况负有部分责任，而他们现在却在号召罢工。下一条评论：显然，这些人无可救药了。大众汽车这艘船正在下沉，这些人直到搁浅才会意识到这一点。我们继续往下。大众汽车的日子正在不好过，得益于廉价的煤炭和核能，中国的电动汽车销售比例已达到50%，而大众汽车却没有。美国正在设置关税墙，在德国电价不降反升。在这里，如果电费只要5分钱，人人都会买电动汽车。而在充电桩的电价是7毛5，谁还会买电动车？但是没有德国国内市场，大众就死定了。大众汽车的销量永远不会像今天这样多，减薪10%只是第一步，要拯救大众汽车还需要更多的努力。我们再往下看，怎么说呢？对汽车制造商员工来说，长达数十年的高薪即将结束，每人6000到12000欧元的额外年终奖，视情况而定，仍相当于1到4个月的工资，也终将成为过去。至于罢工，他们似乎根本没有意识到，罢工应该而且必须降级为正常罢工。下一条评论：罢工无济于事，欧洲汽车行业正处于自由落体状态，工会不会改变这种状况。工会的行动完全是错误的，也许他们组织政治罢工会更好。德国汽车业正在连同工作岗位一起前往中国和美国。我们继续往下。在大众汽车所处的形势下，10%的减薪已经远远不够。我认为保时捷家族将在中期内裁员2万到2万5千人。我们再往下。大众公司每年多生产了50万辆汽车，如果不关闭工厂和裁员，这个问题就无法解决。罢工对大众有利，因为生产的汽车会减少。我们继续往下看吧。这些工会似乎生活在不同的世界里，罢工将加深经济损失，并导致进一步的裁员。员工们更应该思考，谁该为对这种错误的电动车政策负责，并在下次选举中投出相应的一票。下一条评论：事实上，大众汽车的情况如此糟糕，并不是因为电动汽车本身。大众甚至无法生产售价低于2万欧元的电动汽车。更重要的是，大众汽车的员工一个全职工作，每周时间才33小时，不能这样来经营企业。下一条评论：我完全没有同情心，因为没有一棵树能长到天上去，大概只有工会才会这么认为。好，我们继续往下。泰坦尼克号上又一波涌向旅客的洪水。我们看下条评论吧。与此同时，我们的总理又在向乌克兰提供数亿欧元的资金，没有人上街抗议这项失败的政策。德国真是座疯人院。下条评论：目前还没有人上街，每个人有足够存款和工作位置，这将在2025年改变。无论谁执政都一样。在这种错误的能源政策指导下，德国工业注定要灭亡。我们拭目以待。现在我们来看看德国电视2台的网友评论。
第一条评论：我一点都理解不了他们的罢工。很抱歉，我认识一些大众汽车的员工，但不幸的是，我不得不说，他们中的一些人已经与现实脱节了。这些员工的收入远远高于行业标准工资，但他们却在抱怨自己可能会减薪。这其实是比失业更好的妥协。相反，他们只会要求更高的工资，这简直毫无意义。别误会我的意思，我知道他们要养家糊口，也知道会不好过，但整个事件并不是突然发生的，而是可以预见的蓄意碰撞。如果你计算失误，而每个人都总想着钱，那么在某些时候，你就必须付出代价并承担后果。下一条评论：罢工实际上不是对大众汽车有利吗？这意味着他们不必生产，工会支付劳动力成本。罢工目前缺乏筹码，我很想知道是否会取得任何成果。我们往下看吧。谁要是有这样的员工，还是迟早彻底关门吧。让我们再往下看。大众汽车的员工应该意识到，他们不适合就业市场，娇生惯养，工资很高，这当然也适用于他们的董事会成员，任意发放奖金。下一条评论：每周工作33小时，还能拿到这样的工资，根本不可行啊！好，继续往下。大众汽车公司装配线上的工人工资太高了。下一条评论：金属行业工会简直太不要脸了，公司现在真的很困难，他们想出了什么办法？首先要求加薪，难以置信啊！继续往下，没有任何人会同情大众汽车公司，股价跌到谷底，必须有所改变才行。好，我们再往下。金属行业工会还是不明白，我们正处于危机之中，不是吗？伙计们，供应和需求。当然，如果你更愿意买价格低2万欧元的中国汽车，那就买吧，2万欧元算什么？下条评论：都这样了，还搞警告性罢工，必须进行减薪和裁员，否则整个公司都会倒闭。所以别再抱怨了，学会面对现实吧，是时候了。我们继续往下。处于高水平的抱怨，几乎每个大众员工都是潜在的百万富翁，他们应该像其他人一样为正常工资工作。最后，我们看看一部北德电视台拍摄的大众汽车公司深陷危机的纪录片下面众多网友的评论。第一条评论：但不应该忘记，多年来大众汽车公司几乎每位员工的收入都非常可观，现在大家都买不起大众汽车了，而中国又在电动汽车领域处于领先地位，在此情况下，现在抱怨似乎有点不切实际啊。继续往下，我无意冒犯，可以从视频中看到4000到6000欧元的税前月薪，再加上奖金和特殊报酬，他们要做的是什么？他们要做的只是拧几个塑料零件，这工资也太高了吧。我们再往下看，工会也太逗了吧，他们要求大众汽车公司向人们提供不到2万欧元的车，同时提高薪酬，这正是我的幽默感。制造这种汽车的唯一途径就是在一个工资、税收和能源成本明显较低的国家才行。下一条评论：如果客户不想买你们的车，或者根本买不起，那么罢工有什么用呢？继续往下，我觉得工会在这场危机中的行为非常令人不解，工厂都面临关闭的危险了，而你们却还在为7%的加薪而示威。大众汽车泡沫中的某些人，数十年来已经远离了现实生活。我们看下条评论吧。富裕导致愚昧，令人恐惧。几十年来，大众汽车工人的收入远远高于行业工资水平，现在却要求加薪7%，每周工作35小时，奖金和其他员工福利需要花费大量资金。很明显 ，ID.3 的成本不可能低于3万欧元。员工应该进行一点反思，而雇主则应该从根本上重新考虑产品组合。下条评论：我认为
我们应该停止补贴那些因高薪而不再具有竞争力的公司。继续往下吧。大众 ID Buds Pro 68000欧元 ，ID7 68000欧元 ，ID3 42000欧元，而且不含配置，这些都不是老百姓能负担得起的价格。妄自尊大往往会导致失败，但到时救助这些企业，肯定又会由买不起新车的纳税人来买单。下一条评论，我不知道该如何看待加薪7%的要求。如果在产能利用率低、利润下滑的情况下，薪资最高的员工又要求加薪了，这样的时间点真的好吗？我认为现在最重要的是，他们还能保住工作岗位。好，继续往下。他们可以自己选，减薪10%或者100%减薪。下一条评论。但在公司业绩如此糟糕的情况下，员工却还上街游行，要求加薪7%，然后把自己当成受害者。他们更应该提议减薪7%，渡过难关，一起努力，不失去任何工作。我们看最后一条评论，变成底特律 2.0 只是一个时间问题。好吧，朋友们，今天就到这里了。你们觉得在大众汽车公司深陷困境时，大众工会还组织罢工，甚至加薪，你们觉得对吗？